划船往后摆的这种感觉。所以大体上解释了一下，咱们把这个动作连起来看一下怎么做啊。首先，人还是站在杠铃杆的一侧，来蹲下去，直背躯杆，握距与肩同宽啊，或者与背同宽。好，先直背拉起，将咱杠铃杆先取来。放到咱们的腿前侧，这个时候不着急做动作，咱们先来调整咱们的身体啊。脚这一块，双脚打开一些，因为两脚打开一些，重心会更稳一些啊。但也别打太大，打太大的话，你会发现腿会阻碍咱们手的一个运动轨迹，所以两脚之间的距离大约保持在与咱们的骨盆同宽，这就可以了啊，这就很好。然后把你的肩沉下来。别总缩着脖，端着肩膀啊，把肩沉下来，让它自然下垂。然后接下来咱们需要调整俯身位。那俯身位的话，在做的时候你就需要做的是先撅屁股，再俯身。这个时候杠铃杆自然往下放，放到咱们的膝盖前方。这个位置就可以了啊。这是一个入门角度。就是你刚开始练划船，你可以俯身到这个角度就够了啊。那此时你会发现，咱们的背部跟咱们的地面大约就是呈45度的一个夹角。那需要注意，为了防止咱们的腰部受伤，所以腹部要时刻收紧。腹部收紧，肩胛骨平铺在后背就可以了啊。然后接下来吸一口气，吐气的时候将杆儿沿着咱腿往上拉，好。拉到咱们的下腹位置，再还原。对，但这个过程你还要回归到咱们这个名字里边啊。这个准确来说，你不能找往上拎的感觉，必须找划船。你拿着它来做皮划艇这种感觉。明白。对，很好，对，优秀。其实就这种感觉。但是回咱还得有一个什么问题啊，小伙伴们？但这确实是刚开始学容易出现的一个问题啊。我确实是让大家做划船的感觉，我要的是划过来，但是需要原路回去。什么叫原路回去？往下往前放。对，再划船划回来，然后我再原路送回去。你可千万别这么倒起来，那拿着杠铃杆，咱可不能这么画圈了。对。OK， 所以其实就是俯身，对吧 ？OK， 对。那其实我帮大家去问个问题啊，因为你刚刚有去讲到的就是俯身的这个姿态。我们先不说手上的行为，我们先来说俯身姿态。因为很多人就像你说了，新手小白其实前期在做俯身类动作的时候，其实他们都会去抱怨一个问题，就是他们的腰会很累。他们会觉得在做俯身完以后，这个时候他的腰部的压力是挺大的。那至于这个腰部的这个，我在做俯身划船做的过程当中，我感觉我的下背腰这个环节的压力会比较大。那这个环节当中，你一般会怎么去解决，或者说有没有什么好的方式让腰部的压力变小一些？除非你是用固定的，比如说躺在这个相应的板子上，平板凳。对，现在很流行的海豹式划船。海豹式划船。但问题是不是所有的健身房和训练场所都有这个东西的？这挺少见的。对，所以有没有更好的一个方法，比较直接一点的方法？比较直接的，你可以把脑袋抵在凳边缘上。就是我明白了，就是说这样。我明白你的意思啊，就是说用头去顶住前面，这样子就可以把身体的重心抵在这个地方，腰部的受力就不会很大。是的，对吧？是的。OK， 这好像也可以。还有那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俯身的角度它有没有什么区别？太有区别了。比如你刚刚有讲到的是，这是一个入门级别。那我们经常对不对？我们都是小怕菜，对不对？我们经常也会在网上看到有很多大咖在做这个动作，他们会怎么做？他们的俯身角度不会是这个角度大概是45度到60度之间。我们会看到还会有人在做划船的时候会俯上这个角度，对吧？对。那我们就想知道的就是这个俯身的角度，它会对于我们的训练来说会有什么样的区别呢？就是咱们先来从这个受力、阻力的一个角度啊，就是首先你要明白为什么咱们拿杠铃做这相当于一个自由的了嘛，自由杠，哑铃是不是也是自由的？为什么它必须得在俯身位滑？
为什么要在俯身位滑？因为咱们这又回归到这个功能上面了啊。就咱说划船这个动作，它练到咱们的背部，主要根据都是背的伸展的这个功能。好，往中间站一点。对，伸展。其实主要利用的都是我的大臂往后摆这个功能。肩伸。对，那我要想得到训练，那就意味着当我大臂往后摆的时候，我必须得有一个往前拉我的阻力，这样加上来才叫训练。抗阻训练。对，抗阻嘛，对吧？所以呢，这个时候如果我站在这里，我的手往后摆做肩伸，那这个时候阻力就得往哪儿拉？就得往前拉，往前拉，所以就会有坐姿划船。所以刚才有同学问坐姿划船和这个杠铃划船的区别，那我会告诉你，那其实本质都是肩伸。对，都是肩伸啊，只不过人的体位它是发生了一个改变。然后这里，然后咱们再看，那如果我非要拿杠铃给我当阻力的话，那这里首先要明白，杠铃的阻力方向永远冲下。Yes。如果我站在这里往后摆的话，你会发现它是没有意义的，因为我运动方向往后，阻力方向向下，它就算给你一个哑铃，不对位。就算给你一个哑铃，你往后去摆，你的阻力也是朝下。是的，所以这个时候背部的感觉不会有。所以你像我站在这里这样去做划船没有用，没有用，不抗阻，能理解这意思吧？所以那我要想阻力，杠铃杆的阻力它不冲下吗？那就意味着向下的反方向是不是就得向上？那也就意味着我得想辙，让我的身体大臂往后摆的时候，它是往上走的。明白。所以你就会发现，只有我这个人横着放了。往后摆大臂的时候，你再仔细看，我往后摆大臂的时候，我的手臂才是往哪儿走？才是要往上走的趋势。杠铃杆那这个时候杠铃杆的阻力朝下，那这个时候才是标准的抗阻。抗阻，对 ，OK。所以其实这个动作去做俯身姿态的目的是为了让我们的背阔肌可以更好的对抗这个杠铃杆向下的阻力，对抗这个阻力给它拉起来，对吧？完成训练。是的。那我们的俯身角度越低，它会对于我们的整个背部的肌肉的受力会有哪些区别？会不会有改善的？也会，因为有一个什么问题啊，就是你一旦俯身角度大了的时候，那咱们的这个腰成力其实是很大了。这里刚好回答了一个问题，那为什么要去做杠铃划船呢？它比就是你说的这个坐姿划船，你看他的问题就是，那为什么还要去做杠铃划船呢？杠铃划船这么累，俯身完以后腰累，对不对？为什么不去做坐姿划船呢？做坐姿划船这种感觉多好呀！俯身的压力都没有这么大。但是杠铃划船的话，它作为自由训练，它会更贴合你个人的身体角度。换句话来说，其实就是在做俯身杠铃划船的时候。很简单，在做俯身杠铃划船的时候，就是因为有了我们的腰部的参与，而腰部周围的肌肉它叫做竖脊肌。那么我们通过这种俯身的角度去锻炼我们的竖脊肌，那么从而让它的能力变得更强。那么我们去锻炼竖脊肌的目的是什么呢？因为竖脊肌长在我们的脊柱的两侧，它有一个特别好的作用，就是为了去保护我们的脊柱。而今天我们人之所以可以从爬行动物来到直立位，最伟大的一个能力就来自于我们的竖脊肌的力量的增长。所以我们为什么会建议大家平时可以去更多的去做一些硬拉呀，或者是深蹲这样的一些动作？因为我们在做硬拉和深蹲的时候，都需要我们的躯干保持直立，而躯干保持直立的前提就是要让我们的竖脊肌有参与。而在做坐姿划船的时候，你会发现，我只要让身体上半身保持直立，坐直就行。但是在坐直的情况下，对于我竖脊肌并没有一个很大的压力，所以对于我竖脊肌自身的增长、力量的增长并不会特别好。是的，对吧？所以其实俯身杠铃划船跟坐姿划船从本质上来说确实类似，但是我们会发现，在做俯身杠铃划船的时候，它会要求我们训练者的俯身能力，还有身体控制的稳定能力会更高。换句话来说，它会对我们自身身体的能力的要求更大一些。所以也再一次证明了，固定器械它相对于新手来说比较友好，是的，自由器械相对于新手来说会比较难掌握。但是你总有一天要从新手步入到老手的这个状态，对吧？对，没错。所以其实还是那个问题，就是动作与动作之间，如果两个动作去相互比较，它肯定会有优点和缺点。那你就要去考虑到底是优点，你到底是看重哪一个点就 OK 了。是的。那我们再回到这里用瑶瑶老师刚刚的话来说哈，我来给姚瑶老师解释。瑶瑶老师帮我拿个泡沫走过来。好。
那刚刚我有去丢出一个问题给瑶瑶老师，瑶瑶老师就是我的问题是，随着我们的俯身的角度在不断的改变，那么对于我们的背部的压力到底会有怎么样？姚老师，你用这根 PC 管来代替一下我手中这根杠铃杆的阻力，在旁边把杠铃杆竖在这里。对，大家可以看啊，现在这根杆子就是这根杠铃杆的阻力方向，没有问题吧？因为阻力永远垂直地面。对。那如果说现在我从直立位，我现在站到这里，所以它跟我的身体垂直。那么在这个情况下，我现在开始去做俯身，比如说我先俯身到一个比较及格线的角度，45度到60度之间，你会发现，当我俯身到这个角度的时候，我的这根杆子它会更多路过的，可能要到我的前面来，不然会挡着这根杆子。你会发现，当我俯身到这里的时候，这根杆子它现在的垂直线，它会更多路过的是我的什么位置？斜方肌这个位置。OK， 然后现在随着我的俯身角度不断的变低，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时候的这根杆子的这个杠铃杆的这个垂直线，它会慢慢的从中下斜方肌来到我的背部上面。那么也就意味着，随着我们的俯身角度越低，我们背阔肌的受力就会越大。为什么？可以参考我们的杠铃深蹲当中的颈后蹲和颈前蹲。我们会发现，在做杠铃深蹲、颈后蹲的时候，这根杆子还是要放在这，还是放在那里。杠铃杆放在颈部后面去蹲。这根杆子的垂直线，对吧？杠铃杆的垂直线，它更多路过的是大腿跟臀部，所以大腿的前侧跟臀部的参与都会有。但是如果现在我将这根杠铃杆放在颈前，你会发现阻力来到了前侧，这个时候这根阻力杆它会更多的路过的是大腿的前侧，臀部基本上是没有参与的。所以你会发现颈前深蹲对于股四头肌的参与会大于颈后，这就是优点。但是颈前的缺点是它没有颈后的重量更沉，少一个人参与。对，所以其实在做俯身杠铃划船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大部分人会俯到45度，没毛病，也有人会俯身到平行位，没毛病。但是你要去知道，在俯身到多少度的时候，它的感觉会不一样就行了 ，OK 吧？好，那这个是刚刚关于俯身的问题啊。然后我再替大家去问一个问题了，因为刚刚有人去讲到一个问题，就是刚刚姚老师讲的是这种方式的握法。对，掌心朝后这么去握，那我们在网上其实还会说，对，掌心朝前握，掌心朝前握跟掌心朝后握有什么样的区别呢？姚老师，其实对于掌心朝前握的话，它能够更好的往上提拉，往上去走，往上去走。那往上提拉的越多，你就会发现咱们的中下斜方收的就会越好。OK， 中下斜方肌的收缩会更好，对不对？所以。把姚老师的话翻译一下，很简单，就是我们会发现，当掌心朝后的时候，我们去做提拉，你会发现大臂跟躯干的这个地方的夹角它是会有的。换句话来说，你的大臂不能很好的夹进躯干。是的。但是当你掌心朝前的时候，大家可以自己去试一下，你这么往后去拉，你会发现，大家注意看我的手肘，这是掌心朝前的方式去做划船。你可以看我的手肘，它会很好的去贴紧我们的躯干。但是如果我在一开始掌心朝后的去做，我的手肘会自然的朝外去顶。OK， 朝外去顶，那么这个时候我的大臂就不能很好的夹紧我的躯干，对吧？那你会发现，当掌心朝前的时候，这么去提拉，我的后背的两个肩胛骨，它可以更好的往中间去靠拢。那两个肩胛骨的中间会是谁？会是我们的中下斜方肌。所以你会发现在这个过程当中，中下斜方肌的参与可能就会更高。是的。OK， 所以其实掌心朝前和掌心朝后，首先第一，它都可以练到中下斜方肌和背阔，这点我们毋庸置疑。那只是说随着受力会更小，侧重一点。OK， 对了，没错。好，来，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要给大家去分享的第一个杠铃划船啊，然后会讲到俯身的角度的差距差异性，对，包括正反手的区别。OK， 然后呢，姚老师也讲到了我们要去。我们顺便也讲到了俯身划船跟坐姿划船的区别，对不对 ？OK， 这三个区别我们也给大家去简单介绍了一下。我不知道各位大家小伙伴能不能听明白，大家能不能听明白，所以开肘和夹肘都可以练到。是的，没有错。因为你不可能说在练背的时候，中下斜方肌和背阔肌2选1的参与是不会的，不能完全。因为你会发现在练背的所有的动作当中，我们都会要求一个行为，叫做后缩肩胛。当两个肩胛一旦后缩或者是下沉的时候，中下斜方肌它都是会参与的，就像我们练侧平举时候一样，斜方肌上部一定会参与，避免不了。对 ，OK 吧？